请问麻烧啊白豆腐是形容一个人安怎嘞 ？A. 伊的处境足危险的 ；B. 伊软食无才调；C. 伊做代志乌白来。是，你有40秒时间。麻麻烧啊白麻烧啊白豆腐啊，这代志对吧？麻烧啊白豆腐，你用药的，你唔知哦？这唔知啊，我嘛知道麻烧啊白来嘛。乌白来啊，白豆腐对诶，你切去啊，叶烂去啊，会烂去对无？嘿，乌白来做代志袂用安尼啦。讲回啊，米豆腐的脆糊糊啊，脆糊糊，豆腐应该是枸杞啦，会枸杞，会枸杞，会枸杞。你安尼讲，软正无才调啊，要调起来嘛袂调。无啊，安尼三个拢对咧。伊的枸杞足危险的，啊你袂使用麻烧，所以乌白来。乌白来啊，麻烧白豆腐，乌白来。我感觉麻烧啊白豆腐乌白来啦，安尼感觉真对呢吼。哦，讲安尼讲起来较顺。较顺的吼。啊你唔好安尼啦，麻烧白豆腐你乌白来，对无？是不是？感觉袂歹，感觉袂歹，听到听。安尼好啦，答案嘛哦，好来，你的答案是C，做代志乌白来。好，咱来看一下哦，做代志乌白来，对唔对？唔敢看，其实真正是乌白来，真正乌白算啦，对，来机会来啊！来，你想怎要用麻烧啊去白豆腐？你是好 B， 是 B 哦，好，咱来看一下，软正无才调，对唔对？恭喜吼，你着6000咯，无危险哦。哇！好，豆腐软软嘛吼，啊，所以其实迄个形就感觉讲软正，啊，然后迄个麻烧啊，就是讲你若甲吊起来，伊真正是直接切断去，对啦，定的嘛。所以就是灌皮肤起安尼啦，吼，就是讲无法度栽培伊啦。哦，你讲迄个豆腐啦，无摘掉啦，用这定的物件，甲你灌都灌袂起来哦。